那这美国的春天到底当时会来咧？其实这个问题定定拢会提来问宾州的一只问气，也就是菲尔。菲尔表示讲，要阁爱等6礼拜的时间。这款趣味的活动，伊其实是来自一出1993年的电影。没想到到呾，煞只这是国际上大家真爱讨论的话题。Good morning. It's Punxsutawney Phil. 寒冷的冬天什么时阵结束？春天什么时阵才会来？宾州西部下定彭克斯塔菲尼有名的问气菲尔，伫8年传统的年度盛事问气的有言活动，甲大家讲。There's a shadow up here. Get ready for 6 more weeks of winter this year. 超人气问气菲尔为同学捅出头，看到家己的影，表示北美的寒天无遮尔紧结束。活动中也有一句名言，讲只有我知影，各位唔通遐尔简单就相信人工智慧。Phil's never wrong about the weather. Never wrong. Today is one of the greatest days. 当年2月7日的问气日，上早是来自欧洲邮电机宾州的德裔移民团至美国。1993年电影今仔日暂时停止，描写个性骄傲的电视台气象主播菲尔，奉派去宾州问气日有报气象，用不耐烦、只想要赶紧收工的态度来报，刷拄到神秘的力量。家己的日子卡伫2月7日，利用各种无同的方式经过真济的问气日了后，将其尾以全面积极正向的态度，才互问气日过去，影响新的一日。宾州的传统活动，更加因为这部电影，当年拢更加热烈，甚至演变做其他地区也有问气有笑春天节庆。纽约的斯坦顿岛动物园的问气，都甲菲尔的有笑真无共。迄日斯坦顿岛动物园的气温摄氏零下7.8度，也过真侪民众游玩真热情，也好奇问气是安怎表示。有人甘愿享受寒天的美丽，也有人毋望春天的来临，用正面的态度过生活，逐工拢是好日子。公司新闻吴伟玲编译。